我尝试过很多意面的做法，但是都是偏西式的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我最近非常喜欢的中式意面，香味层次感丰富，10分钟就能搞定。我们开始吧。牛肉选择肥瘦相间一点的，吃起来会更嫩。把它们切成方块大小，加入海盐、黑胡椒、蚝油，抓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。水开放入意面，加橄榄油和盐煮10分钟。锅热喷少许油，放入腌制好的牛肉粒，炒至表面变色，加入葱、蒜、洋葱和干辣椒，炒出香味。意面下锅，加入老抽和生抽调味，干拌均匀，再加入辣椒面和葱花，增加香味。最后表面再插上点芝士碎，可以让意面的口味层次感变得更加丰富。看起来做法虽然简单，但实际一点都不糊弄，色香味俱全，来上一口非常过瘾，快去试试吧。